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感谢您观看我的视频。秋意渐浓，天气一天比一天寒冷，这个时候人体容易受到风寒侵袭，稍不注意可能会引发感冒、流鼻涕、咳嗽，这些都是体质比较弱的人群，我们要格外的小心一些。随着季节的转换，身体的抵抗力仿佛被无形的削弱，咳嗽、喉咙干痒问题接踵而来，令人辗转难安。但是呢，民间有一个温和有效的养生妙招，只需要往我们的蜂蜜里面加入一味天然的食材，可以让我们的味蕾受到温暖甘甜的滋养，也能够由内而外的增强了免疫力的防御，可以帮助身体筑起了一道抵御外邪的屏障。长期的坚持可以很好的减少我们的感冒的次数，对缓解咳嗽、化痰止咳有非常好的惊人效果，堪称是秋冬季节养生的黄金搭配。那么跟着视频往下看，蜂蜜加生姜煮水喝，可以防感冒的止咳超级的实用指南，就是我们的生姜加蜂蜜，这两种搭配是黄金的搭配，老祖宗传下来的。蜂蜜和生姜可是中国医圈里的老朋友，生姜从本草纲目就写着可以暖胃、止咳、驱寒，而蜂蜜温润、解毒、安神，还可以养胃。两者一搭配，不光是民间经常喝，就连现代的医学都点头认可，妥妥的天然养生顶配。那么为什么可以预防感冒？这几点真的是比较实在。一，可以提升我们的免疫力，给身体加一点营养。生姜里的姜辣素、姜酚这些活性的小能手，可以激活我们的巨噬细胞、T 噬细胞，让免疫系统反应更快。研究发现，姜提取物对流感冒病毒有抑制的作用，而蜂蜜也不差，葡萄糖、果糖、氨基酸、维 C、B 族维生素，还有各种的酶，全都是营养，可以帮助免疫细胞肝气一些起劲，赢得身体的硬朗，抵抗力自然的就比较强壮。二，驱寒保暖，把体力的一些寒气赶跑。生姜性温，喝了之后我们的身体暖乎乎的，微微的发汗，也很适合我们的换季。突然的降温，淋雨了，或者是吹空调吹得比较久，手脚冰凉，更容易累，体质也比较偏寒的人群，每天喝一杯，就像穿了一件隐形的保暖衣一样，抵抗力能力悄悄的会变得更强一些。三，抗菌抗病毒，给喉咙站岗放哨。生姜的挥发油加上蜂蜜自带的过氧化氢的一些植物的抗菌成分，可以干掉不少的细菌病毒，给呼吸道、肠胃建立一个防护网，喉咙干净，病毒难附着，感冒自然就不会找上门来的。那么我们该怎么去治疗？怎么去对症？我们该怎么治疗咳嗽？风寒咳嗽，痰多，怕冷。那么因为生姜温肺散寒，可以帮你把寒气排出去，痰也能够咳出来。蜂蜜也是温肺的，减少喉咙的干痒，两人搭配到一起配合，咳嗽慢慢的就压住。燥热、咳嗽、干咳、喉咙冒烟的情况，蜂蜜最会润燥，喉咙干的不行，喝一口就立马舒服。生姜虽然辛辣温和，可以促进了气道的分泌，减少了干咳的反射。那么慢性咽炎，老是喉咙不舒服的，蜂蜜消炎加修复的黏膜，生姜抗炎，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联手缓解了红肿、痒痛，喝着就比较顺畅。止咳化痰，原理在哪里？姜辣素可以刺激我们的气管里的小扫帚，把我们痰稀释掉，可以把痰扫出去，不容易堵着咳咳。蜂蜜黏糊糊的，可以在喉咙里面形成了一层保护膜，可以减少刺激，还能够抗氧化，减轻气道发炎。喉咙干、疼、
养，喝它就对了。蜂蜜裹上我们的生姜片煮水喝，干燥疼痛全部都能够缓解。生姜温温热热的，可以改善局部的血流，肿胀也比较小。喝完之后整个人都比较轻松。那么好不好不止一点点，这些你都不能不知道的，对不对？喝蜂蜜生姜水，一可以助消化，胃口也变得比较好。生姜可以促进胃液的消化酶分泌，恶心胀气吃不下，来一杯舒服多了。蜂蜜可以调节菌群肠菌，润肠通便，便秘的人群也很好受益。抗氧化抗衰老，皮肤更亮一些。两人都富含了抗氧化的成分，可以清除自由基，延缓衰老。斑少的、肤质细嫩的、皮肤透亮的女生更爱喝一些，又能够提神疲劳，上班也不犯困。蜂蜜里的天然糖分可以快速的补充能量，生姜能够促进血的循环。如果是体虚乏力的、老犯困的，喝完精神特别的棒。我们喝这个也能够辅助降脂、稳血糖。我们要喝注意量，生姜对脂代谢有帮助，蜂蜜呢适量喝一点影响不大的，但是糖友我们要小心一点，最好问一下医生到底能不能喝。那么对于我们的蜂蜜生姜，其实呢也能够助眠的，可能你还不知道，对不对？蜂蜜可以促进大脑分泌的血清素变成了褪黑素，有助于入睡，但生姜有一点提神的，建议呢睡觉之前不要喝得太猛，不然的话夜里睡不着觉。那么生姜蜂蜜水护心也有一手的，生姜可以防止血小板粘连，让血流更顺畅。蜂蜜软化血管，适量的喝对血管更加的加分项。那么怎么喝比较科学？使用的小贴士来了，我们要选用好食材，新鲜的生姜加上纯天然的蜂蜜，但是呢我们不要买那种加糖的假蜂蜜，效果更差，而且伤身体。我们要买真正的蜂蜜，效果会更好的。其实呢做法比较简单的，生姜只需要切成薄片，拍碎，加入我们的水，大约煮10分钟，关火之后晾凉，水温30度的时候再倒入蜂蜜。加入蜂蜜不能太烫的水，如果比较烫的话，就会把我们的蜂蜜的营养烫到没有。你知道我们什么时候喝比较好？一次喝多少吗？饭后半个小时来上一杯，一天喝2次，每次300毫升刚刚好。如果是感冒的高发期，咳嗽厉害，可以多喝几次的。那么想要更好喝的话，如果是大人的话，你可以加一点红枣，来一点枸杞、柠檬片都能够加入，既好喝又能够增强我们的养生效果，全家人都比较爱喝的。那么你知道哪些人群不能喝吗？糖尿病患者不可以喝，孕妇不能喝，小宝宝不可以喝，胃溃疡的不能喝，容易上火、过敏体质的人群呢也不能喝。喝的时候要问医生。但是我们也要注意一点，用水冲的时候水温不能够太热，30度就可以。水温比较高的话，就会把蜂蜜的营养全部都烫没了。也不能空腹的猛喝，容易刺激肠胃的。如果你喝完有点不舒服，拉肚子、起疹子，一定要立即的停止，不能喝了。它是辅助而不是药物的，严重的情况一定要看医生，不要指望靠着它包治百病的。科学背书不是吹的，不少人都研究证明了，生姜加蜂蜜对缓解感冒、咳嗽都有效，尤其是小孩子、大人的呼吸道感染，作为了辅助的疗法更靠谱。世界卫生组织都推荐了蜂蜜用来缓解咳嗽，效果有的时候比某些止咳药更强大一些。生姜抗炎抗氧化，也能够减少我们的气道炎症。蜂蜜抗菌保护黏膜，也能够双管齐下的，效果是很翻倍的。生活的小妙招，我们家庭中赶快背起来吧。家里面常备一些，冬天来上一杯，全家都不容易感冒。出门旅行的时候也能够喝的，只需要去超市买一块生姜，我们煮一煮
就能够做上一杯生姜蜂蜜水，蜂蜜也容易买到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尤其是我们感冒初期，可以喝一喝，缓解我们的症状。尤其是感冒的初期的时候，也要喝一喝，缓解症状。但是呢，1岁以下的孩子不能喝的，喝的时候一定要问医生到底能不能喝。但是建议呢，不要喝了。健康生活的新方式，天然、温和，重在预防，和现代的健康理念完美的结合。这杯神仙水真的是值得常备的。生姜加蜂蜜水是传统智慧的现代科学的结合体，既能够防病，又能够调理身体，还可以辅助缓解咳嗽的感冒。它并不是药，但胜在安全、温和、实用。关键我们要科学的喝，看体质喝，但是不能乱喝，把它当成生活养生的好伙伴，配合了医生的建议，让自然的力量为健康加分，轻松的过好每一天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非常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和喜欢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